以后更非要说我有什么遗憾的话，也只有你。我真的喜欢我，也失去过的，只有你了。你明明可以骂我，可以劝我，可以爱我，可以恨我，可以，也不到如此。 不能对我视若无睹。倘若当年我们把自己的心思和情绪都说出来，或许我们会有一个更好的结局。